接下来啊 the teacher spoke so quickly that I did not understand her most of the time. 老师说的很快，以至于大部分时间我都听不懂他说什么。首先记住这个 so that， 如此以至于，这个是引导结果状语从句。so 后边跟的是副词， so 后边也可以跟形容词。这个 so that 引导的是结果状语从句，如此以至于。结果状语从句有的时候用 so that， 也有的时候用 such that。这个 such 后边跟的是一个名词性的词组，比如说她是一个如此漂亮的女孩，以至于我们都很喜欢她。She is such a beautiful girl that we all like her. 就是 a beautiful girl， 这不就是一个名词性词组吗？有了名词，有了这个中间词是名词，那么前面就用 such。如果只有形容词跟副词，就用 so。另外记住这个 so 后边有了这个 much 或者是 many， 用了这些就用 so， 这些后边都是名词。so much so many 在 much 跟 many 前面都用 so， 就不能用 such。 比如说他总是吃了如此多的食物， she always eats so much food。 这个有没有 food 都行啊，只要有 much 就用 so， 以至于以至于他变得越来越胖。 That she is getting 有渐渐变得的意思啊。getting fatter and fatter， 这个虽然有了名词，但是前面有 much。有 much 或者 many， 前面用 so 就不能用 such。 好，我们再往后看